海端乡第一条没有香烟、槟榔以及啤酒的街道是正式的揭幕了。海端乡卫生所带着幼儿园的孩童以及国中生一起采街游行，期盼借由学生游街的力量，呼吁海端乡的家长们共同营造一个没有不良习惯的家庭环境。小朋友拿着反烟酒的告示标语，走在街道大声呼喊口号，为了营造出无烟酒、槟榔的友善环境，台中县海端乡卫生所举办的游街宣导活动，邀请海端乡国中小学生透过游行活动来提醒民众健康的重要性。很多的问题都来自烟槟酒，那我们希望经由这样的一个卫教宣导活动呢，能提醒我们的乡亲，特别是我们未成年的同学还有小朋友，希望他们能够从小就有灌输健康的观念，能够远离这些不好的东西。在今天我们海端乡卫生所推广这个无烟酒槟榔的这个友善的环境的这个活动之下，未来能够持续的推广到我们每一个部落，让我们每一个族人都能够有一个非常好的生活品质，也能够带动他们从小做起，从小小朋友开始教育我们的长辈，让他们有一个非常好的生活习惯。好，谢谢我们的海端乡从今年开始加入无烟酒槟榔街道的行列，借由游街的活动来向民众宣导烟槟酒节制的观念。卫生所表示，在未来更规划了与海端乡的居民签订生活公约，彼此互相勉励提醒，来为乡内营造出一个良好的居住环境。戒烟戒酒我最棒。记者蔡灿，海端乡报道。